指圣灵的名，把你交托给神，把你奉献给神。但愿天父啊，你保守这个婴孩在新生灵能够健全的成长。哦，亲爱的恩主，让他成为父母的祝福，成为婆婆奶奶公公的祝福，成为教会的祝福，成为众人的祝福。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我们感谢你，你必保守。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